根据哥伦比亚广播公司最新消息，3月13日，一场空前绝后的暴风雪正在肆虐美国科罗拉多州。这个惊悚3月带来的风雪灾害正以排山倒海之势席卷整个州，给当地居民的生活带来了难以想象的冲击和考验。自周三起，一股来自加拿大的寒流就像一只凶猛的野兽，从北方呼啸而来，撞上了墨西哥湾吹来的温暖湿润气流。两股气流在科罗拉多州上空剧烈碰撞，造成了一个巨型的漩涡，疯狂地卷起大雪，倾泻在这片土地上。大自然的狂暴完全超出了人类的想象。根据气象部门的数据，许多地区的降雪量竟然超过了10英寸。银装素裹的街道、房屋和田野展现出一派末日般的景象，仿佛世界已经被凛冽的寒冬征服。就连平时熙熙攘攘的丹佛国际机场也难逃这场灾难的魔爪。尽管机场的积雪仅有1.1英寸，但这个数字足以让800多个航班夭折。大量乘客滞留机场，度过了一个难忘的雪夜，而那些更不幸的旅人则被困在飞机上，动弹不得，欲哭无泪。谢谢你按赞、留言、订阅和开启小铃铛，我们每天更新。风雪中，树枝和电线杆发出凄厉的哀鸣，在大自然的力量面前，脆弱得像纸片一样。它们不堪重负，纷纷折断、倒下，砸在街道和房屋上，发出巨大的轰鸣。大片区域陷入一片黑暗，超过12万户家庭失去了电力供应。他们惶恐地聚在微弱的烛光中，祈祷灾难快点过去。周三晚上，随着风暴的移动，该州主要的东西向高速公路70号洲际公路的一段山区封闭了，卡车被困，并阻碍了其他车辆几个小时的通行。其中许多卡车没有行驶这条路线所需的防滑链，大型钻井平台到下午就被拖走了。他说，一些司机可能一直滞留在70号洲际公路重新开放之前，但没有人员受伤的报告。截至周五中午，高速公路仍对卡车关闭，随着风暴加剧，客车也可能关闭。赖斯敦促所有出发的司机带上食物和毯子，以防被困。由于降雪、大风和能见度低，帕利塞兹是周末关闭大部分或全部缆车的几座滑雪山之一。据气象部门称，帕利塞兹4天的降雪总量接近8英尺。该地区其他山区高速公路的路段连续第4天保持关闭，其中包括连接里诺和太浩湖的玫瑰山高速公路的部分路段，以及太浩湖西侧的加州89号高速公路。霍姆伍德滑雪场在此处受到了更多游客的欢迎。自周四晚上以来，降雪量超过7英尺。内华达州高速公路巡逻队表示，由于结冰造成的撞车事故，周一早上通勤期间，位于斯帕克斯郊区的80号洲际公路西行车道暂时关闭。瓦肖古里诺和卡森城之间的580号洲际公路仍然关闭。巡逻队表示，将继续帮助驾车者找回周末被遗弃的车辆。目前还没有任何严重受伤的报告。虽然极端条件给科罗拉多州的滑雪业带来了福音，但一些滑雪胜地关闭了。周四，风暴还导致许多学校和政府办公室关闭，丹佛地区的学校周五提前关闭。周四，科罗拉多州有超过53000名客户断电，主要是丹佛都会区和 Front Range 沿线。有人说，这简直是世界末日，一位居民崩溃的大喊：“这还是我认识的科罗拉多吗？3天了。整整3天，我们被困在家里，食物快吃完了，街上到处都是致命的雪和冰，出门简直就是在玩命。”但对于科罗拉多人来说，这一切似乎又在意料之中。要知道，该州有史以来最大的20场暴风雪，半数都发生在3、4月份。习惯了春天里的一些雪的当地人，用自己的方式诠释着何谓置之死地而后生。由于这场风暴为该州东半部而不是山脉带来更多降雪，因此它可能对科罗拉多河的供水作用不大，而科罗拉多河为西部地区超过4000万人口供水。我就是为了这个来科罗拉多的。一位名叫黛布·康恩的女士说，巨大的风雪、刺骨的寒冷，还有灾后重建的艰辛，这就是生活在这里的代价。但我知道，暴风雪中会停息，春天中会到来。这片土地经历过无数次考验，但每一次都重新焕发出勃勃生机。
这就是科罗拉多的魅力所在。丹佛从周四凌晨3点开始部署了36台住宅除雪机，计划清除街道顶部几英寸的积雪，以帮助清理通往主要街道的道路。Sugar Bowl 以及许多其他度假村，包括太浩湖北端最大的度假村 Palisades Tahoe， 在安全检查后也正在慢慢重新开放电梯。周四下午早些时候，超过12万名客户停电，但到周四晚上，这一数字已降至3万名。周四早上，湿漉漉的大雪摧毁了丹佛西南部的一根电线杆和电线。工作人员在大雪中工作，清理线路并恢复该地区的电力。此时，这个饱经沧桑的州正在经历又一次苦难的洗礼。州长在讲话中慷慨陈词：“灾难无情，但人间有爱。我们不会被暴风雪击垮。州政府和各县市正在日夜奋战，全力抢修。我们一定会重建家园。”美国频频受到暴风雪袭击，原因是复杂的。首先是气候变化导致极端天气事件增多。近年来，受全球变暖影响，美国的暖湿气流和冷空气的交汇增多，容易产生暴风雪。根据美国国家海洋和大气管理局的统计，过去几十年，美国北部地方的暴风雪发生频率有明显上升趋势。其次是大西洋多变性的影响。大西洋多变性指的是大西洋海温和大气环流的变化，会影响美国东部的气温和降水。正位相时，大西洋表层海温偏暖，使得北极寒流南下美国东北部的可能性增大，容易产生暴风雪。负位相时，海温偏冷，美国东北部较少出现暴风雪。更重要的是拉尼娜现象的影响。拉尼娜现象会使太平洋海温升高，影响北美大气环流，增强来自北极和加拿大的冷空气南下。在拉尼娜事件发生期间，美国中西部地区极端寒潮和大雪的频率会增加。有研究表明，强拉尼娜年美国平均累积雪量要比正常年高20%以上。不能忽视的是，可能与北极海冰减少有关。今年北极海冰减少速度加快，使得极地寒冷空气更易南下北美大陆，加剧了极端冬季天气的发生。一些研究结果表明，北极海冰减少与北美洲冬季大雪带增强有关。更值得关注的是，大规模的气候模式也会影响美国的暴风雪频发。如北大西洋涛动、北极涛动的变化会改变高空急流，影响中低层湿润气流与北方的冷空气交汇。若涛动异常加强，会使得极地冷空气更易入侵北美内陆，产生更多暴风雪天气。不能忽视的是，局地地形地貌因素也很重要。美国东北部山区、大湖地区等都是暴风雪的多发区。当大规模的天气系统遇到这些地形地貌时，暴风雪天气很容易发生和加强。像新英格兰地区靠近大西洋，水汽来源充足，遇到大湖增潮作用和山余效应，常会产生突出的大雪天气。全球主要的暴雪多发区域主要集中在北半球的中高纬度陆地，尤其是下风侧的地形抬升区。具体来说，北美东部、东亚大陆东岸地区以及东欧和西伯利亚平原都是世界极端暴雪的多发地带。首先，北美东海岸乃全球暴雪最为频繁的地区。美国东北部的波士顿到华盛顿一带每年有多次大暴雪发生，其冬季经常会有规模达飓风级级的暴雪风暴产生，持续24小时的降雪量可达50厘米以上，最高日降雪记录是195厘米，相当于中纬度热带气旋的最强风力。导致如此之高的主要是两股强烈水汽来源的交汇增强和内陆湖泊效应的共同作用。其次，欧洲东部的斯堪的纳维亚半岛和西伯利亚地区更是大陆性极端天气的主场。它们靠近极地的位置，感受到急降的冷空气和东北季风的双重影响。俄罗斯西伯利亚地区的最高日降雪量曾达181厘米。欧亚大陆的寒潮效应使得极端低温也常伴随着此类过程。除了上述典型区域，一些多山地形也会触发局地暴雪，如欧洲的阿尔卑斯山脉、东亚的长白山脉和北美的落基山脉都存在这类暴雪灾害。从世界各国的观测资料看，
近年来全球范围内的暴雪天气确实发生了明显的变化，主要体现为影响范围的扩大、降雪量的增多以及事件持续时间的延长。具体来说，最近30年，美国大部分地区一季最大积雪深度增加了20%至30%，加拿大魁北省的降雪量也增加了约37%。这表明北美中高纬度地区的暴雪覆盖范围在扩大。与此同时，欧洲中高纬度地区的极端降雪事件也在增加。芬兰和瑞典的大雪覆盖面积分别增加了10%和20%。东欧国家的日最大雪深观测结果显示，最近20年上升了约15厘米，这表明单次暴雪的强度也在加大。除覆盖范围和极值之外，暴雪的持续时间也出现显著变长的趋势。北半球陆地冬季的降雪盛行期每10年增加了1.6天，亚洲中高纬度地区的增加更明显，达到每10年4至8天。这增加了大范围交通堵塞等相关灾害的时空积累。模式预估结果也显示，在全球变暖的背景下，到2050年，北半球中纬度地区的极端降雪量还将增加20%左右。所以，从已有观测和未来预测看，北半球中高纬度的暴雪灾害风险确实整体处于上升期，这是一个不容忽视的趋势。实际上，暴风雪的发生需要几个关键条件。首先，需要有强烈的气旋性环流，这种环流一般是由于气压系统的相互作用而产生的，比如冷空气与暖空气的交汇可以形成锋面，锋面两侧气压差异大，就容易产生气旋性环流。其次是需要有充足的水汽，水汽主要来源于近地面积雪覆盖后地表挥发，或者从远方水域运输而来。只有足够的水汽供给，才可能形成大范围、强度非常大的暴风雪。此外，上升气流也是必要条件。当暖空气被冷空气挤压而上升，或者气流受地形影响上升，水汽会凝结释放出热量，造成气旋继续加强，于是形成正反馈，使得暴风雪持续发展。从微观上看，云冰微粒的碰并聚集过程是形成降雪的重要环节。过冷水滴碰并可以很快形成雪花胚胎，不同形态的冰晶碰并长大也会形成复杂的雪花。碰并过程释放的前热为气旋系统提供动力。一般来说，暴风雪一般经历初期、发展和衰减3个阶段。初期环流开始组织，水汽运输与凝结逐渐配合，降雪区也在扩大。发展阶段风速增强，上升气流强化，水汽供给量大，暴风雪达到高潮。之后水汽供给减弱，风速和降水也随之减小，暴风雪进入衰减期。其后，在暴风雪过后的天气情况也很复杂，受多种因素影响。残留的雪云和降水带来积雪，气压梯度反转可能出现回流，大量积雪在天空放晴后会造成辐射冷却。所有这些都会影响暴风雪过后的天气转变。紧接着，产生暴风雪的天气系统规模大小不一，小规模的可以只有几公里，大的可以影响整个洲际地区。它们的路径与速度受高空气流控制，移动轨迹复杂多变。暴风雪过境后的风速突变也是重要特点。需要注意的是，在暴风雪过程中需要重点关注的要素包括风速、风向、能见度、降雪强度、降雪类型、地表温度、道路结冰情况等，这些都与暴风雪的危险程度直接相关。同时要分析天气系统的发展情况，以便提前预报暴风雪的开始、终止和路径。从地理位置上看，暴风雪常见于几类区域。首先是内陆地区，远离海洋的内陆地区，如中亚地区、蒙古高原，这些地方冬季时常有来自极地的冷空气南下入侵，同时又缺乏海洋调节，极易出现气温骤降。当暖湿空气与冷空气相遇时，就容易产生暴风雪。这类地区的代表性城市有乌兰巴托、阿斯塔纳。其次是高纬度地区，如北美中北部、东北亚北部等纬度较高的地区，冬季时常会有极地冷空气影响，同时水汽来源也足，因此暴风雪发生频率较高。更为重要的是大陆东部地区，
迎风坡地形有利于海洋性水汽的大量运输，当暖湿空气遇冷，极易发生暴风雪。北美东部、日本海沿岸地区等即为这样的地区。此外，还有跨越山脉的地区，空气跨过高山时强迫上升，水汽凝结而产生降水。若在冬季遭遇冷空气和强风，会因地形抬升效应而发生暴风雪。更为特别的是湖效应地区，临近大型湖泊的地区受湖面水汽影响大，当气温骤降，极易产生强烈对流与暴风雪。北美5大湖附近，如纽约州、安大略湖地区等属此类型。不容忽视的是海洋性气候地区，尽管临近温暖的海洋，但当北方寒流南下时，仍可能会产生暴风雪。欧洲西北部、北美东北部沿海地带均可能出现这类暴风雪。值得一提的是，山地城市、部分内陆山区城市，如丹佛、盐湖城等，冬季同样也会受到来自北方的冷空气和水汽的共同影响，产生局地性暴风雪。暴风雪灾后通常会引发多种次生灾害。首先是严重的交通瘫痪，大雪会使道路结冰、垃圾堵塞，导致交通严重拥堵，甚至完全瘫痪。飞机无法起降，火车运输中断，道路交通迟缓或者不通。这不仅影响救灾物资运输，也会延误病人就医。结冰道路上很容易发生交通事故，尤其是链式追尾事故。其次是会引起大规模停电，暴风雪经常会断裂电力线路，或者树枝断裂压垮电线杆，引起停电。大面积持续的低温也会增加居民用电负荷，进一步加剧输电系统超载，易引起跳闸停电。这会导致居家生活、商业活动全面瘫痪，也增加生命危险，尤其对病人和老人的伤害很大。更严重的是会导致供水系统损害。暴风雪严重影响供水设施，会造成水管爆裂和水处理系统损坏，大量居民被迫面临断水的局面。水源污染也会威胁健康。此外，融雪洪水也会冲毁堤坝，污染水源。此外，还会引致通讯中断，移动基站停电后无法工作，固定电话也会大面积中断。这将导致灾区与外界的联系被切断，求救信号无法发送，增加生命危险。这也无法采用互联网等手段求助，增加救援难度。值得一提的是，会引起建筑物损毁。暴风雪中狂风暴雪极易致使民用建筑的屋顶倒塌、外墙脱落、树木倒伏、干线折断等一系列结构性破坏，对建筑安全造成威胁。房屋入雪过多也会加大房顶负荷，压垮建筑。此外，积雪融化还会渗入房屋，损毁内部装潢。此外，暴风雪还会引起人员久困车内伤亡。在大雪导致的严重交通堵塞中，很多人被困在车内，车内温度可以迅速下降到致命的低温，这会导致车内人员严重失温伤亡。有些人会错误地让车辆继续运转以获取暖气，但反而会酿成一氧化碳中毒事故。容易被忽略的是暴风雪引起的火灾隐患，供暖负荷激增，增加火灾隐患。暴风雪切断电力供应后，有人会使用明火取暖，这会导致火灾频发。火势还会由于道路不通而无法救援。更为影响深远的是暴风雪对城市运行的瘫痪。交通中断使得公共服务系统完全瘫痪，如医疗、消防、清障、公共交通等，这将对生活造成极大阻碍。必要服务无法获得，也会危及生命，如透析和药物供应等。垃圾也无法清理，将污染环境。政府职能也受到影响。更为长远的是暴风雪对经济损失和生产中断。暴风雪造成出行困难，将导致商业关闭，影响消费，使各行各业面临严峻考验。上班路线被切断，也会导致生产完全停顿，这些都将严重冲击经济，并带来持续影响。谢谢您按赞、留言、订阅和开启小铃铛，我们将会每天更新世界各地最新新闻，持续用科学的角度探索气象事件背后的复杂真相。